让很多孩子迷惑的利润问题，我们来看，那一台洗衣机20%的利润标价，然后8.8折出售，盈利84元。那问洗衣机的进价是多少钱？那首先我们要知道，那20%的利润所对应的单位一是谁？那对，是进价。那这个条件就告诉我们，那标价等于进价加上进价的20%，然后打8.8折出售。那打8.8折，那注意，那是在谁的基础上打的8.8折？那对，那是在标价的基础上打的8.8折。所以此时的售价也就是标价乘0.88，那还可盈利84元。那我们又可以得到，那此时的售价比进价还要多84元。注意，标价乘0.88是售价，那进价加84元同样也是售价，那二者相等。那根据这个等量关系，我们可以列方程解题。是洗衣机的进价为 x 元，那120x 即为标价，那再乘0.88，那即为售价。那 x 加盈利84元同样也为售价。那展开解方程得到 x 等1500，那所以洗衣机的进价为1500元。那我们这样来分析解题，你明白了吗？关注乡村家秀才，每天学数学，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